细意的流水，我喜欢你。我也是。我是真没想到啊，当时的那个小女孩变成了今天这个样子。什么样子啊？好看的样子。还有呢？除了好看还有什么优点呢？可能因为太好看了，所以我忽略了其他的优点。不愧是徐总的朋友啊，以前一定是隐藏得太深了，看来我今天要重新认识你一下。不着急，我们有的是时间。我就觉得吧，现在的日子过得有点不真实，就可以跟喜欢的人一起散步，看着天上的星星，天气也很好，就好像做梦一样。孔明灯，喜欢你。我也是。我不怕电的。